好。好。应该是有那个新人来导读哈，应该新人很多会分享。好，那其实我也是很多要分享哦。刚刚义祖哦，听义祖在讲，我才想起说，义祖第一次见面是在我们和美的那个土地公庙，他本来不认识超马，他就是在那边做会计，对不对？做记账的土地公庙。志工，嘿，那我们那一天就是他那边在做电影，那我就去画书。去画书的时候，刚好雅慧刚也是新来的，也是去那边看我们画书，他就自己不知道路还金美台带他去。去的时候，那边在做电影，在那个路边啊，我们去画，他就遇到了义祖，原来是他们是同学，所以就因为这样子一年进来，是不是安呢？对哈，所以这因缘你看这土地公土地公不只会过田地，会顾我们超马家人，会牵针引线也感恩土地公有这样子一个到超马种子进来这里面。想起你们看我们有没有比较瘦啊？有。是不是瘦了1000？有哈。很感恩第一次去拉斯维加斯的时候，真的咳嗽40几年。本来不敢去，因为我们在这边做的时候没有做这么久，就一直咳，痰很多，整个桌上都是痰啊。在做心疗的时候，不是我的前面，不是你们的卫生纸，不好意思不是卫生纸就少一包超马的人那个眼泪一包卫生纸就擦不过，我是痰很多，而且会喘，会气喘，每一年都要打1针那个扩张器的那个点滴才可以工作。那要去美国之后就很高兴英曲说，老师叫你吃益生菌看看，我就拿1盒来吃，我就吃1个半月，去美国回来咳嗽就好了呢。所以最近。看他们进阶班在写心得，去美国一次就丢掉一样东西，不是真的丢掉东西，身体的毛病丢掉了。那我在想，我第一次去的时候就把我的咳嗽丢掉，丢在美国没有带回来。还有更神奇的那不只是咳嗽丢掉，然后我整个臀肌就是刚开始走路走不动，用拖走不动，那回来之后就好像走路很轻盈。那经过1年之后，这次去进阶班，你知道吗？老师一直在讲囤积，不要囤积。我一直这2个字一直写。我最痛苦的就是我的肚子一直囤到这里了。我以前是很爱漂亮的人，因为我以前只有2片钱，还有一件白色衣服扎进去。我以前的2片是扎进去，上班都是这样子很端正的扎进去。那自从我一直胖，肚子一直大，而且脸不会很胖，肚子一直大，我就很痛苦。为什么囤积这么多？这里面不知道怎么办。老师讲囤积，我以为是家里面囤积，真的是一直打扫到要去美国之前就发现到我一堆红利没有去申请，说17万多。然后结果去的时候就。看到大峡谷，还有那个最高的108层这个有很大的感受。那参悟空当然很大的感受，但是最主要的把我的丢掉的囤积从这边到下面的囤积全部都卸光了。真的回来有两项神奇。第一个，我坐在飞机上就不知道眼睛丢掉，你知道我把脚胖起，不知道这只眼睛不知道丢不掉。我就很神奇啊！他们顾他们的，那我在check in的时候在换机位，我就想说他们可以换机位我来问看看可不可以。刚好那个不是美国人，是一个那个绿卡的帅哥在那边，我说你可不可以帮我换位置？我不要坐中间了，我在跑厕所不方便。他说不行，已经客满了嘞，我帮你看看还有一个那个逃生王的那边位置很宽，而且前面都没有人你要不要？要很大只那个位置帮我换那个，真的很感恩换的时候我还看到那个空中小姐拿一张单子，你这个要住逃生门，要住什么，看得很清楚。然后就到一半时间的时候，我不知道跑来跑去吃过一顿饭然后去洗手间要洗脸的时候，我的眼睛到哪里去了？摸不到眼睛。我怎么摸不到眼睛？我问隔壁那2个人，隔壁不是我们这团的人，是台湾人。我说，你们有没有看到我戴眼镜上来坐飞机啊？他说不知道，不知
知道有没有感觉？我想说，我可能这一次去之后我不用戴眼镜，因为我有老花眼还有近视，就是渐渐的远也看不到，近也看不到。那这次没有感觉，没有戴眼镜走来走去没有感觉就问那2个，他说没有呢。我以为说，因为我们候机等3个钟头，我以为在那边睡觉丢在那边没有带进来，我就问他们，他说我也不知道你有没有带。问没有，那刚好前面站一个那个空中服务员的帅哥，我说你能不能帮我找的眼镜丢掉了呢？他就拿那个手电筒找，前面那个位置找到地下一只，问这只不是我的，我的是很厚很重。那个太太赶快转过来，这只是我的。怎么办？没有眼镜，我要准备那个超级修女密码要去看因为老师回来要看那个老师的乡音华那一篇，要把它背熟。没有眼镜，虽然走路没有感觉，我没有戴眼镜，就是可以走路可以看得到，不用戴眼镜。都随便找蒙蒙，然后他就帮我找很久，差不多20几分，他拿来给我了呢，很神奇。我说你去哪里找到的？你这个眼镜被人家踢到最后面的地上找到的。竟然没有破掉呢，好好的呢。这个是蔡司的3万多块，我说如果被扣到3万多块，这是不是有没有神奇？你们有去拉斯维加斯，这里面很多个人就是很暗，那个机场里面那个走廊很小很小，眼睛丢在地上被他踏到后面去，又被那个空中帅哥捡回来，没有被踩破。而且我眼睛，我以为说我现在不用戴眼镜找不到也好，可能好了已经好了，但是现在常常没有戴眼镜，不知道我没有戴眼镜呢可以走路都可以看得到，只是说看字比较小一点。所以这一次去的时候，这个一个小确幸就是刚在飞机上就发生第2个礼物，就是位置可以帮我画更好的、更宽的，然后眼睛丢掉可以找到没有被踏到，而且眼睛还不用戴眼镜可以看得到。那回来之后那一天就礼拜3还来这边共修，我还来这边共修，因为这边学生嘛都来看看他们那天亮了，本来相应5点多起来，那我5点做6点就没有做到，那6点多肚子有一点怪到7点开始了，7点到下午7点，整个卸掉，好像泄水一样，都没有办法站，也没有办法走路，都没有办法，又发烧。我2个妹妹真的很棒3餐都他们准备给我，才有儿子。我儿子叫那个苏爬泡茶，这样子他们要带我去医院坚持我就还求老师怎么办？我不可以写说泄得那么厉害而且泄还不快，吐我从这边积到这边好像吐出来，还吐水好像那个桶子这么高人整个规人减一边去老师说怎么办？这次要吃益生菌3颗，你那边没有？我英奇看，英奇可能也没有。我打电话去台北看看，那如果宅配寄到你那边的太慢了，老师真的很慈悲用录音要叫什么叫那个系列用宅配来寄我才想到说我们是现在台北晚上一定会回来，就问他们会回来，我就是不然你把我买3人回来。那老师说也对，因为宅配的时候，老师真的很棒，很积极，老师夸得呢，我那次的感觉在。好像老师拿我老爸的你们说真的好像一个父亲在等一个女儿，真是这样的感觉。而且那几天跟老师在一起都坐在他旁边吃饭好像觉得这样的感觉，老师的形象那个像很多的画像，就好像一个父亲这样的慈爱在旁边照顾。我在老师那边好像很渺小老师说怎么办那个因为那个训练说，我说如果可以寄宅配到这边5点可以收到，我们可不可以有7我赶住址给你。训练说不行，现在邮件很多，明天如果到还很好，一定不会到的。那我就赶快求救世新，就晚上把我带来，我还开车去拿回来。那拿回来的时候吃3颗下去，真的好了呢。真的好了呢，不用看医师真的很严重。如果一般的人一定要去住院打点滴去急诊，那我就坚持，因为我现在才觉得说，
我们其他思维教师真的是很便宜，因为如果人没有能量心虚的时候，在家里点的话，如果感觉直销这套3万我买来吃，今日身体歹去做到伤忝，这套3万、这套8万买来吃，就是没有依靠。那我现在深深的感觉说，老师常常讲，我们有天地可靠。有太阳的温暖，有宇宙的智慧，然后有老师可靠，那我们就不怕，我就等那个益生菌3颗次下去，老师又隔天早上9点我还没有谢老师又打电用那个赖过来了，春梅早安，那你现在比较好，你再吃3颗。真的，这个老师真的让我佩服，让我尊敬到真的很感恩，五体投地，真的他真的对学员对学员真的那种慈爱，不管哪一个，像我们银针也是一样啊，他半暝写到3、4点，他隔天他也搞遮久嘛，拢按15分钟我就甲伫遐好去啊所以这一次去拉斯维加斯的时候，我才说为什么会遇到这种事情，就看学员说他去拉斯维加斯丢掉连喝酒、抽槟榔、吃香烟、吃槟榔，然后抽烟，去那边的时候就丢掉了，回来就好了。那我的囤积，而且很奇怪，之前吃饭一碗很大还吃不饱，还可以再吃，现在就8分饱，人家以前常讲说8分饱就可以了，那我真的不够吃2碗饭才可以够，所以难怪肚子一直囤积。那现在8分饱就吃不下了，怎样吃也吃不下了。如果这样子真的很神奇，我身材恢复20几年前的那样子，真的很感恩。因为志工要求要请砸进去我再砸过1年，砸不进去要怎么办？那现在真的我肚子里消了去，我可以撑起嘴把它砸进去了，再恢复过来，所以真的很感恩然后参悟空真的去，老师常常在讲，如果你没有深入其境，去那边的时候没有这么大的感受，去那个大峡谷，在20几年我去过1、2次了，但是没有那么大那么深的感觉。现在想一想真的人何必计较？人家天不言地不疑的，那边没有人烟稀少，连一户人家都没有，人家他树木会长大，也会很青翠，花也会开，就不用人照顾。所以大法自然，这条道路如果直直走的时候，你该有的都全部都有了。所以只要听老师的话，听话照做，我们一定可以该囤积的不是不好的就会丢掉了然后会把身体变得非常的健康。那我这次很感恩去进阶班回来之后，丢掉了囤积，从上面囤到下面，全部都把它丢掉了。然后眼镜不用戴眼镜，可以煮饭。我最怕的、最伤脑筋是煮饭，因为那个热起来的时候，整个眼睛都没有看到，我可以拔起来可以煮饭的所以非常感恩真的怎么那么神奇，真的很神奇。而且老师要我们参悟空，就是参。现在看到家里那些东西囤积的很讨厌以前爱不释手，不敢丢掉。现在看到那些真的，老师在讲很有道理，你一年、10年、20年都没有办法用得到，只是在那边囤积。堆积而已，而且障碍你的路，走出去的时候是障碍你的路所以跟真的老师真的很棒他很那么细节都已经教到我们不会教到会这一次去进阶班，如果你们还没去实验，赶快先报名，真的不要不好的东西，如果在家里丢不掉的时候，去保证马上会丢掉的好，谢谢。